沙巴跟地咬轮胎店一个正在充气的轮胎突然爆炸，直接砸中在一旁的员工，导致这名年仅20岁的男子头部重创，当场死亡。根地咬警区主任央比尔卡莱指出，这起意外是在昨天下午4点发生。死者的友人告诉警方，当时这名员工正在给轮胎充气，没想到轮胎突然爆炸，大力砸中了他的脸部，不幸死亡。除此之外，死者的身上没有其他伤痕，遗体已经送到医院进一步处理。